Alan， 我发现这个游乐园有好多来自世界各地的小朋友呢。是啊，这是一年一度的世界绘本盛会，每个人都能在这里找到自己的乐趣哦。哦，难道还有比吃塔口更大的乐趣吗？当然有啊，这里有很多好玩的主题园区，像是动物生态乐园、探索科普世界、大艺术家美术馆啊，还能拜访世界各个城市，甚至到神秘的埃及王国看木乃伊。还有那里有好多人在排队，我们快过去看看是什么。Joy， 等等我啊。